2022年11月7号，河南远大锅炉6吨生物质，这是上料机、喷气缸、电控柜、路排调速器、气压、水质化验、双色水位计、螺旋出闸机、升煤器、多管储存器、脱硫塔、水膜除尘引风机，这是一套燃烧系统。水箱、水处理，远大配的水处理，这是他们那个使用单位有单独买了一套，可以说是2套串联在一起的。后面是循环水箱、循环水池、脱硫塔供水用的，备用泵一用1倍，供风机，出氧口的测温，2次风机，这是整个这一套，现在已经运行了1个星期了，基本上没有什么问题。烧的是这种的腰果壳，当地的腰果壳非常多，烧的是腰果壳，基本上就是这一包，烧这一包，这个压力会上升1公斤，油脂特别大。